各位好，欢迎搭乘时事直通车，富邦卫视中文台、资讯台、香港台、欧洲台、美洲台，卢晨为您环球报道。首先来看今天的新闻提要。I thought the first summit was a great success, and I think this one hopefully will be equal or greater than the first. And we made a lot of progress, and I think the biggest progress was our relationship is really a good one.美朝峰会河内登场，金正恩与特朗普单独会面，随后共进晚餐。中方认为，每一次会晤都应当是一个新的起点。中俄印外长举行会晤，王毅表示，中方期待美朝领导人河内会晤能够推动实现半岛无核化。巴军方击落两架闯进巴控克什米尔空域的印度军机，并抓获两名印度飞行员。国台办表示，和平统一、一国两制是解决台湾问题的基本方针，也是实现国家统一的最佳方式。时事直通车之头条新闻，由五粮液集团特约赞助播出。中国的五粮液，世界的五粮液。头条新闻，我们聚焦河内。第二次美朝峰会今天在越南首都河内举行，朝鲜领导人金正恩与美国总统特朗普晚上在传奇新都市苏菲特酒店单独会面，然后共进了晚餐。特朗普表示期待第二次的会谈取得比首次会谈更大的成果，而金正恩则坚信此次会谈将取得让所有人都欢迎的成果。美国总统特朗普与朝鲜领导人金正恩于当地时间晚上6:30左右在传奇新都市苏菲特酒店会面，两人一左一右步入会场，首先握手问好，两人像朋友般互相轻拍手臂，表现友善。特朗普向在场记者表示，他与金正恩都期待会晤将取得成功。当被问及他是否会宣布正式结束朝鲜战争，他说会拭目以待。两人在会议厅进行单对单会面前，首先向在场记者发表简单讲话。特朗普指，去年新加坡峰会取得成功，期望这次会面能达至更大成果。金正恩表达认同，认为这次峰会可以达至成果。But I thought the first summit was a great success, and I think this one hopefully will be equal or greater than the first. And we made a lot of progress, and I think the biggest progress was our relationship is really a good one.I think that your country has tremendous economic potential, unbelievable, unlimited. And I think that you will have a tremendous future with your country, a great leader. And I look forward to watching it happen and helping it to happen. And we will help it to happen.两人单独会面约20分钟，然后各有两名幕僚和翻译陪同共进晚餐。美方官员是国务卿蓬佩奥以及代理白宫幕僚长马尔瓦尼，朝方则是劳动党中央副委员长金英哲以及外长李永浩。金正恩和特朗普28号将举行单独会谈，扩大会谈，就朝鲜无核化措施和美国的相应措施进行谈判，并共进午餐。双方将在会谈后签署河内宣言。特朗普将于当天离开越南，而对越南进行正式友好访问的金正恩则将停留到3月2号。凤凰卫视综合报道。美朝峰会的更多消息，马上我们进一步接近河内的现场，请进我们的特派记者霍伟伟。好，伟伟，有金特会的首次会晤啊，有一些怎样的一些细节捕捉？另外，对比上一次在新加坡的首会，有怎样的异同呢？好的，卢春，确实时隔260天之后，可以看到两个领导人再次握手见面的这个画面来说的话，没有了第一次的紧张气氛，而双方的还是比较亲密的一种表现。但是同时在整个的画面过程当中，还可以看到两人还是有一定距离感的，并不像特朗普所说的陷入爱河那么亲密。整个的表现来看的话，刚刚片子当中也看到了，特朗普主导整个对话或者是开场部分来说的话，这种表现是比较明显的。而特朗普的讲话其实概括起来就一句话，为朝鲜描绘一个朝鲜梦。
金正恩的讲话虽然说是比较简短，没有特朗普那么长，但是他的信息也是比较大的。当然他也是表达了这一次峰会一定能够取得成功，一定能够取得让各方都满意的一个成果这样一个峰会梦之外，同时他还是比较真诚务实的强调，现在是一个需要忍耐需要共同努力的一个时期。确实可以看到金正恩也表达出了目前谈判当中的一些困难所在，并且也表达出了关于半岛无核化这个问题的难度所在。而整体来说的话，刚刚的开场的一个一对一的会谈刚刚结束之后，我们计算了一下时间，准确时间是比白宫方面公布的时间稍微长了一些，接近30分钟，与去年在新加坡的一对一的会谈时间基本是相似了。刚刚我们在看到的是晚宴的开场部分，其实片子当中没有讲到，开场部分的话两位领导人也是有一点讲话的，内容并不是很长。金正恩的讲话是说，刚刚的对话一对一的对谈当中是讲了非常多有意思的内容，这个有意思指的是比较引起外界感兴趣的一些内容。而特朗普就说，如果大家听了我们刚才的对话的话，大家会全世界都会吃惊的。这样一个对话来说的话，给外界留下了很多的悬念，不知道明天会达成怎样一个成果。但是从目前从两位领导人的一些实务代表团队传出来的消息是，这个成果只是一些比较笼统或者是概括性的一些成果，更多的细节真的像特朗普所说的那样让世界吃惊吗？我们明天继续关注。卢晨，好，谢谢。这是胡伟伟来自美朝峰会新闻中心的现场报道。美国总统特朗普今天也非常忙碌啊，今天上午呢，他先后是会见了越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阮富仲以及总理阮春福，并且见证了价值超过210亿美元的贸易合同协议签署。特朗普表示，美国不仅欢迎越南购买美国的民用客机，也欢迎越南考虑购买美国的军事装备。同时，特朗普认为朝鲜可以效仿越南，成为另一个经济大国。特朗普27号上午在越南主席府与越南国家主席阮富仲会晤。特朗普对越南承办第二次美朝峰会表示感谢，并认为越南的经济发展为朝鲜树立了榜样。As you know, in meetings with North Korea, Chairman Kim, and we both felt very good about having this very important summit in Vietnam because you really are an example as to what can happen with good thinking.特朗普之后前往越南政府办公厅与越南总理阮春福会晤，并举行工作午餐。特朗普感谢越南从美国购买客机，并欢迎越南向美国购买军事装备。I really appreciate the orders that you made today of Boeing and General Electric and the various other companies that will be selling you aircraft. I also appreciate the fact that you're looking at much of our military equipment. We make the best military equipment in the world by far.在双边贸易领域，美越领导人重申了自由、公平、互惠的贸易关系的重要性，并欢迎不断增进的美越商贸关系。当天，美国与越南企业签署了价值超过210亿美金的协议。美国波音公司将向越捷航空出售100架波音737新型客机。双方还讨论了加强美越全面贸易关系，包括深化政治、安全、经济以及人文关系，并承诺促进一个自由开放的印太地区。这个地区需要尊重主权，根据国际法和平解决争端，确保航行和飞行自由。越南通过第二次美朝峰会，不仅全方位提高了与美国在外交、经贸、安全等领域的关系，更向全世界展示了一个朝气蓬勃的越南，成为了第二次美朝峰会最大的受益者之一。凤凰卫视王碧如、林子荣、梁明健，越南河内报道。美越非常丰硕的成果谈判，是否让特朗普更有信心接下来的美朝会谈？我们现在呢要连线美朝峰会白宫新闻中心的特派记者王冰如。好，冰如，我们继续来看美朝领导人的单独会晤啊。今天很明显看到特朗普是一种主攻主动的态势，所以还有怎样的细节捕捉？对于明天的一些正式峰会的内容，有怎样的可以告诉我们吗？是的，鲁申。那么我们看到呢，与去年新加坡峰会不同，今年呢是
加了一个晚宴的环节，并且呢，在白宫官方宣布呢，是把这个晚宴形容为社交晚宴。因此呢，这个晚宴的主题其实今天晚并不是吃什么，而是他们聊什么。那么我们看到特朗普携带的两位高级官员，一位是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另外一位是代理国白宫的幕僚长马尔瓦尼。那么这两位官员呢，其实都是非常适合来聊天、活跃气氛的人，特别是马尔瓦尼，熟悉他的记者呢就都知道，马尔瓦尼呢是一个非常开朗的人。那么他其实并不是一个朝鲜政策专家，因此呢，特朗普今天带上蓬佩奥和马尔瓦尼，其实呢可以看出他是今天晚上，特朗普才是今天晚上的主角。那么今天的两位美国的官员呢，可能主要是来倾听特朗普讲什么，并且呢为他造势。那么在今天晚上晚宴的环节呢，是出现了一个小插曲，就是因为美国的记者之前呢向特朗普问出了三个问题，前两个呢是关于朝核以及会不会签署中债协议，而第三个问题呢是关于特朗普的前私人律师科恩将会在今天的稍些晚些时候呢，在华盛顿当地时间10点进行听证，并且呢指证特朗普撒谎、捏造证据等这些特朗普的一些罪行啊。那么可以说呢是对今天的美朝峰会进行了一个重大的干扰。那么白宫之后就发表声明说，这一次美朝峰会是一个非常敏感的会议，因此呢，白宫本来在今天晚宴的时候呢，是拒绝让美国的文字记者进入晚宴，但是呢，后来遭到了白宫记者团的抗议，最终呢，白宫做出了妥协，只允许了一名文字记者进入。因此呢，可以看出这个美国记者与特朗普之间这个关系的敏感。而更为重要的是呢，在今天晚宴结束之后，科恩在美国国内的听证会就将开始了。因此呢，在晚宴结束后，特朗普到底跟幕僚是就今天他与竞争的谈判内容进行更细致的磋商，到明天呢出台一个应对美国的应对方案，并且呢最终落实美国和朝鲜在核内的宣言，还是特朗普今天晚上回去之后会看电视直播，究竟科恩在国内会如何指证特朗普。因此呢，这个是这一次美朝峰会一个非常戏剧性的时刻。陆晨，好，谢谢王冰如带给我们特朗普面临的是后院险些失火的状况哈。好，我们继续来看一下在晚宴正在进行当中的苏菲特酒店外的本台驻越南记者郭芳，我们了解一下郭芳这个层面所了解到的状况。好，郭芳，我们想问一下，晚宴目前还在进行当中哈，从画面看到你身旁也有很多的记者同你一样在守候当中，所以在这边捕捉怎样的一些讯息吗？是的，卢琛，你从我现在的位置呢，其实是在索菲特酒店大剧院这一侧的路口。你从我们的镜头可以看到，我后面呢有很多记者正在等着特朗普和金正恩的车队出来。其实晚宴的时间已经差不多快结束了，而特朗普和金正恩的车队就应该是从这条路出来。那么就在刚刚一两分钟之前呢，当地的这个警察呢就已经通过喇叭来宣布说我要封路了。而目前为止呢，大剧院这个和索菲特之间的回旋处呢已经完全封路，不让车通过了，预示着说特朗普和金正恩的车队呢随时都可能从这一条路开出来。那么现场的记者呢，你也可以看到已经严阵以待，准备要拍这个车队出来的画面。那么其实到晚上的时候呢，在这个地方除了记者之外呢，很多越南的民众也到来前来这里看不能说看热闹，但是很关心这一件事情哈。那么美朝峰会呢，今天是正式登场。那么今天晚上呢，他们都进行了一对一的会面，现在也进行了社交晚宴，吃了晚饭。那么明天呢，就是最后一天了。那么在举行了扩大会议之后呢，双方就可能会发表一个核内的宣言。那么外界预计呢，这个宣言的内容呢，可能包含了朝韩中战协议。这也是为什么这一次有很多大批的韩国媒体到河内来采访这次的美朝峰会。那么事实上呢，金正恩在来越南之前呢，朝鲜的这一趟的金正恩来这一趟的越南之行呢，朝鲜的官方媒体呢是进行了大篇幅的报道，这是打破了以前的惯例。那么外界解读是说呢，金正恩可能是想要提高民众，朝鲜的民众对美朝峰会的一个预期。那么另外呢，在这次美朝峰会的
另一个焦点呢，就是朝鲜无核化协议的终极协议能否达成。那么外界的解读是说呢，是持了一个谨慎和保留的态度。那么特朗普在来越南之前也不断的放风说，朝鲜无核化协议的达成呢不是一蹴而就的，需要还再多谈好几次。那么无论如何呢，朝韩中战协议能够在美朝这一次的美朝峰会达成的话呢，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而且能在和平之城的河内，达成这个协议呢是别具意义的。好，吴琛，好，非常感谢啊，郭芳来自河内苏菲特酒店的报道。那晚宴还在进行当中，很快已经接近尾声。而韩国总统文在寅呢，今天是会见了到访的阿联酋阿布扎比王储兼阿联酋武装部队副总司令穆罕默德。文在寅也谈及到了第二次美朝峰会的情形，他认为峰会有助于朝鲜半岛和平繁荣。文在寅在青瓦台为穆罕默德举行了欢迎仪式，他表示美朝峰会终于在越南举行了，这对于共建和平繁荣的朝鲜半岛有着积极重要的意义。穆罕默德表示，第二次美朝峰会对阿联酋也是非常重要的事件，给中东以很大的启示，地球村一边实现和平会给另一边的国家产生积极影响。而朝鲜的报章今天报道了领导人金正恩抵达越南，并且将与美国总统特朗普举行第二次美朝峰会的相关一系列消息。分析认为，朝鲜官方媒体预先公布有关的消息，反映出当局对于第二次美朝峰会持乐观的态度。在首都平壤街头，有民众驻足在报纸展示板前阅读有关领导人金正恩抵达越南的头版新闻，了解他在河内的行程安排。오늘신문과방송을통해서원수님께서웰라메도차관서시를드렸습니다우리원수님께서올해중초부터중전대회활동을벌이시는데이것은다저국과인민을위한기조라고생각합니다有分析指，对于这次金正恩访越，朝鲜媒体一改过去惯常的报道方式，含有的预先报道金正恩将出席第二次美朝峰会以及峰会准备工作等内容，一改过去朝鲜媒体事后才报道行程成果的做法。分析认为，这反映了朝方对这次朝美峰会持乐观态度，有信心能达至成果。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下届会关注到的是，针对印巴新一轮的冲突，中方表示希望当事的双方国家能够着眼于地区和平稳定，保持克制。印度外长强调，印度战机空袭巴控克什米尔是针对恐怖组织的打击。中印外长举行双边会谈，王毅表示中印关系正走向成熟稳定的发展新阶段。国际方面的消息，来自巴基斯坦军方今天的消息，巴军方击落了两架闯进了巴控克什米尔的印度军机，并且抓获了两名印度飞行员。同时，巴基斯坦当天暂停了所有的商业航班。随后，总理伊姆兰汗敦促印方坐下谈话，以避免事态进一步升级。印度军方26日称，印度战机于当地时间26日凌晨4时许，越过印巴实际控制线，深入到巴基斯坦一侧4公里以内，对巴基斯坦实施了外科手术越境军事打击。印方称，军事行动击毙了300多名极端分子，并彻底摧毁了其藏身地点。事件发生后，巴基斯坦军方紧急召开了最高级别会议，并决定对印度进行报复还击。It is your turn now to wait and get ready for our surprise. 当地时间27日上午，巴基斯坦军方越过巴印实际控制线，进入到印方一侧，对印度进行了反击报复。截至目前，巴基斯坦军方已击落多架印度军机，击毙和逮捕了多名印度空军人员。巴基斯坦军方发言人就称，现在是时候让印度尝尝巴基斯坦的报复打击的滋味。Now it is time for India to wait for our response. 巴基斯坦军方发言人加富尔还表示，巴基斯坦军方对印度的报复行动纯属自卫反击战，旨在向印度表明巴基斯坦军方有能力捍卫领土主权和保护人民。巴方不想看到事态升级，但已做好进一步自卫反击的充分准备。凤凰卫视记者张宁峰，巴基斯坦伊斯兰堡报道。
另外，印度官方今天出面证实说，印度方面只有一架米格21战机遭到击落，一名飞行员失踪。印度指控巴基斯坦瞄准了印度的军事设施，但巴方予以否认。巴基斯坦周三宣称越过印巴控制线，在巴基斯坦领空打下了两架印度战机，并逮捕其飞行员。报复印度周二越过控制线空袭巴基斯坦。在印度总理莫迪召开紧急安全会议后，印度外交部证实，印巴空军进行交战，各损失一架战机，一名印度飞行员失踪。The Pakistan Air Force was detected, and the Indian Air Force responded instantly. In that aerial engagement, one Pakistan Air Force fighter aircraft was shot down.By a MiG-21 Bison of the Indian Air Force. We have unfortunately lost one MiG-21. The pilot is missing in action. Pakistan has claimed that he is in their custody. We are ascertaining the facts. 印度指控巴基斯坦瞄准的是印度的军事设施，但巴基斯坦否认。印度强调，周二所发动的空袭是针对巴基斯坦恐怖分子，但显然没有取得巴基斯坦理解。记者会上，印度外交部不愿接受媒体进一步提问。巴基斯坦表示不愿情势继续激化。अगर यहाँ से escalate होती है, तो ये किधर जाएगी? ना मेरे control में होगी, ना नरेंद्र मोदी के control में होगी. मैं फिर से आपको कहूँगा कि इस वक्त better sense should prevail. हमें बैठ के बातचीत से अपने मसले हल करने चाहिए.目前，印度克什米尔与旁遮普邦等多个机场已经采取预防性措施，暂时关闭。冲突恶化也引发民众的恐慌。新德里的居民围着市集里的电视跟进最新消息。前一天印度空袭成功的欢欣鼓舞显然已经消失。从十四号印度武警遭到自杀炸弹攻击，印度周二空袭巴基斯坦，一直到现在巴基斯坦击落印度战机，可以看出此次的情况不同以往。现在局势已经升级至实际的军事冲突。巴基斯坦总理伊姆兰汗指责印度误判局势。印巴两大核武国家是否会让局势进一步的恶化，需要密切的观察。访问时记者游芷维新德里采访报道。中国外交部发言人陆康今天表示，中方希望印巴两国着眼于地区和平稳定，保持克制，加强对话，维护双方根本利益。巴基斯坦电视台27号报道称，巴基斯坦军方发言人说，印度空军越过控制线，两架印度空军飞机在巴基斯坦领空被巴基斯坦空军击落，印度飞行员被地面部队逮捕。对此，陆康就表示，中方注意到近来一系列事件的发展，而印度及巴基斯坦政府都已经就这一事件表明了立场。两国都是南亚次大陆的重要国家，中方希望两国都能够着眼于地区的和平稳定，避免采取使局势进一步恶化的举措。我们希望呢，双方都能够着眼于印度地区的和平稳定，能够保持克制，能够采取有效措施，加强对话，维护双方的根本利益和维护这地区的和平与稳定，避免采取可能使局势进一步恶化的举措。陆康还表示，近来国际社会也关注这一事态的发展，而中方态度明确，始终关注印巴两国能否保持睦邻友好关系，关注南亚次大陆能够保持和平稳定。近来已经发生了一系列的事态，国际社会都在关注这一系列的事态，中方的立场非常明确，我们关心的是印巴两国作为南亚次大陆的重要国家能够保持睦邻友好的关系，我们关注的是南亚次大陆能够保持和平稳定，所以我们希望是印巴双方都能够保持克制，能够采取有利于促进对话的这么一个举措，能够着眼于为南亚地区的和平稳定、持久的和平稳定做出相向而行，做出积极努力。凤凰卫视陈奇、王雷北京报道。印巴战机交火，巴基斯坦总理办公室还曾发表声明指出，印度近日的空袭是印度总理莫迪大选前所进行的政治把戏。相关话题节目当请到时评论员尹乃菁女士做进一步的点分析。乃菁，我们想请问一下，您如何研判目前的印巴的交火啊？老问题新摩擦，但是否会进一步升级呢？
是这个从26号当地时间26号清晨，这个印度的空军呢越境到这个巴控的克什米尔展开空袭行动。虽然这个印度方面声称呢是要对打击报复在当地的恐怖主义基地，但是对于这个巴基斯坦来说，这就是严重的侵犯主权，因为这是1971年第三次印巴战争以来印度空军呢首度的对越过这个越过越境到这个巴控的克什米尔地区呢采取空袭行动。现在双方呢各说各话，现在进入了交战状态，紧张情势呢也逐渐的这个升高，会不会重演1999年的时候呢印巴两国在这个卡吉尔地区呢所发生的这个严重冲突的这个情况呢，各界的担忧呢当然是陡然的增高。克什米尔地区本来就是克什米尔的归属的问题，本来就是印巴两国之间纠缠争议的火药库，现在呢再加上呢2月14号的时候印度的中央警备部队呢警察部队呢遭遇到这个恐怖分子的袭击，使得当时在一个大选的压力之下莫迪总理呢就说出了一个很强硬的话，他说印度的士兵的血不会白流。所以显然一连串的升高态势的行动也是在大选的压力之下不得不采取的一种强硬的立场。但是如果说双方任由这个态势不断的升高的话，对于印巴两国的关系来讲的话，可以说是朝一个不利的情况发展。巴基斯坦的总理呢呼吁双方坐下来谈，那印度方面呢现在会做出什么样的一个抉择，就要看总理莫迪的战略决断了。卢琛，好，谢谢尹乃金女士的分析和点评。中俄印外长第16次会晤今天在浙江乌镇举行，三方在会后发表了联合公报。中俄印外长第16次会晤在8个领域达成共识，包括三方加强协调合作，维护多边主义、不干涉内政的基本准则，共同打击恐怖主义，包容性解决热点问题，坚决反对单边主义、贸易保护主义，在信息技术和网络安全领域充分尊重公平竞争和非歧视原则等。在回答记者提问时，王毅对朝美领导人河内会晤表示，中方赞赏朝美两国领导人对推动政治解决半岛核问题所做出的努力，中方将继续做半岛和平稳定的守护者，对话和谈的推动者，中俄印也将继续为推动半岛核问题的妥善解决做出贡献。中方认为每一次会晤都应当是一个新的起点，新加坡会晤之后，半岛局势双展停的局面得以实现，迎来了和平和对话的曙光。这一次的河内会晤，我们期待不仅能够巩固得来不易的缓和局面，还能够沿着双轨并进的思路，在推动实现半岛无核化以及建立半岛和平机制方面都向前迈出重要的一步。此外，印度战机26号空袭巴基斯坦所控制的克什米尔地区后，令两国局势进一步紧张。印度外长斯瓦拉杰就多次强调，这不是一次军事行动，而是针对恐怖组织的打击。我们昨天对穆罕默德军的训练营的打击体现了我们打击恐怖主义的决心，我们在这一过程中也尽力避免了平民伤亡，这不是军事行动，而是针对穆罕默德军这一恐怖组织和其基础设施的一次行动。俄罗斯外交部长拉夫罗夫在回应委内瑞拉局势问题时就表示，美国利用发放人道主义援助物资的名义为军事干涉制造借口，俄罗斯高度关注，支持委内瑞拉各政治派别进行全面交流对话。凤凰卫视黄大亮、何超乌镇报道。中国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今天在乌镇与印度外交部长斯瓦拉杰举行了双边会谈。王毅表示，中印关系走向成熟稳定的发展新阶段。王毅表示，中国始终将中印关系放在中国周边外交的重要位置上。2018年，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和印度总理莫迪在武汉举行了一次非常重要的会晤。那次会晤引领中印两国关系走向一个成熟稳定的发展新阶段。我们看到，在两国领导人的那么引领之下，我们两国各个领域的合作都在顺利的开展。那么两国各界以及国际社会对中印关系
的预期也更加的积极了。我们现在进入了2019年，我们希望继续落实好两国领导人所达成的重要的共识，推动我们的中印关系能够行稳致远。印度外长斯瓦拉杰表示，这是两国外长2019年的第一次会面。2019年是两国加强双边关系的重要阶段，印度期待和中方加强在各个领域的合作。王毅在26日也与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举行了双边会谈。王毅就表示，中俄印都是具有世界影响力的大国，三国加强沟通、协调立场、深化合作，对于地区和世界来说都是具有重要的意义。凤凰卫视黄达亮、何超乌镇报道。下届我们会关注到的是，国新办表示，2018年全国两会的人大议案和政协提案已经全部办结。一会儿见。陈忠车，我们带来两岸的消息。全国两会召开在即，国新办在今天举行了记者会，表示2018年全年国务院各部门牵头所办理的全国人大代表议案和全国政协委员提案已经全部按时办结，得到了代表们和委员们的高度认可。据统计，2018年全年中国国务院各部门牵头办理人大代表建议6319件，政协委员提案3863件，已经全部按时办结。这些建议提案分别涉及到依法治国、供给侧结构性改革、改善民生等方面，各部门积极吸收，共采纳了3200条，出台相关政策措施1400多项，得到代表和委员的高度认可。在深化供给侧结构性改革、推动经济高质量发展方面提出的建议提案有近700件，像发展改革委啊、工信部、科技部、财政部等部门就此专门印发了相关的文件，也推动了相关领域的改革发展。出席记者会的中国自然资源部、生态环境部、海关总署、国家市场监管总局等官员也分别介绍了在各部门建议提案办理的情况。凤凰卫视倪小文、侯友韵北京报道。去年底所发布的外商投资法草案将在今年的两会期间提请全国人大审议，一旦通过，新法将实行准入前国民待遇加负面清单管理制度。业界普遍认为，这将会进一步推动中国向更高水平的投资自由化与便利化迈进。改革开放以来，中国形成了以中外合资经营企业法、外资企业法、中外合作经营企业法三部法律为主的外资投资法律制度体系。为了进一步扩大开放，一部统一的外商投资法草案将提请13届全国人大二次会议审议。草案内容显示，对外商投资管理主要有5大方面的变化。第一，将实行准入前国民待遇加负面清单管理制度。第二，凸显平等对待、一视同仁原则，明确国家支持企业发展的各项政策同等适用于外商投资企业。第三，对外商投资不实行征收或征用，强调对知识产权的保护，且不得利用行政手段强制转让技术。第四，外资并购将依法接受反垄断审查。第五，外资未按要求报送投资信息，最高拟罚款50万元。有美国企业认为，新法为积极利用外资提供了制度保障，内外平等的待遇更是增强了外国投资者的信心。不过，作为一部基础性的法律，还需要配套实施细则出台，企业就希望政策执行能获得有效落实。外商投资法的制定也受到了港澳台投资者的广泛关注。那到底这个港澳台是要依循这个外商投资法，或者是呢要单独立一个其他的这些特殊的这一种所谓的条例来保障这个所谓的台商在这里的投资呢？其实我们最重要的观点是呢，希望能够得到逐步的这个所谓的国民待遇，这个才是我相信是台商朋友们呢最终极想要达到的这样的一个目标。因为我有站在同等的这个平台一起跟这个所谓的企业家朋友们携手做一种所谓正向的正面的互相大家的竞争呢，第一个企业会进步嘛，第二个国家的经济呢才能够得到更好的发展。
法治是营造良好投资环境的重要基础。在去年世界银行发布的全球营商环境排名的报告中，中国的位置由78位跃升到了46位。不过中国目前的营商环境仍然有很大的提升空间，而这部外商投资法正是中国打造公平竞争环境的重大举措。凤凰卫视黄达亮、何超上海报道。两制台湾方案引发台湾舆论对一国两制的讨论，对此国台办发言人安峰山今天在例行记者会上回应，和平统一一国两制是解决台湾问题的基本方针，也是实现国家统一的最佳方式，这既是充分考虑了台湾的现实情况，又有利于统一后台湾的长治久安。安峰山指出，两岸同属一个中国，中国的主权和领土完整没有分割，也不可能分割，这是不容置疑的事实，具有充分的法理基础。而一国两制体现出对广大台湾同胞最大的善意和关爱，必然会给台湾同胞带来更大的发展机遇，更好的生活条件。有强大祖国做依靠，台湾同胞的民生福祉会更好，发展空间会更大，在国际上腰杆也会更硬，底气会更足，也更有安全，更有尊严。制度不同不是统一的障碍，更不是分裂的借口。一国两制的提出本来就是为了照顾台湾的现实情况，维护台湾同胞的利益和福祉。另外，台湾领导人蔡英文近日接受访问，污蔑攻击大陆对台进行所谓的打压与威胁，升高两岸对立。安峰山回应指，所谓打压和威胁的说法完全是歪曲事实、混淆视听。民进党当局呢，则站在了广大台湾同胞的对立面，做着完全相反的事情。我们坚决反对和遏制台独，正是为了维护2300万台湾同胞在内的全体中国人民的共同利益。因为台独才是台海和平稳定的最大威胁，也是两岸同胞利益福祉的最大祸害。安峰山还表示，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是两岸同胞的共同愿望，也是两岸同胞的共同利益所在。凡是有利于两岸同胞切身利益和中华民族根本利益的事，都应该努力推动。凤凰卫视杨希、刘健北京报道。好，后面的资讯，香港财政司今天公布新财年预算案。对外围复杂多变的经济环境啊，预算当中总共动用了1500亿港元，推出一系列撑企业和利民纾困的措施。另外，由于楼价高企，所以特区政府也强调无意撤销俗称辣招的楼市管理措施。香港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公布新一年度的财政预算案，以撑企业、保就业、稳经济、利民生为大方向。陈茂波表示，受到外围不明朗因素的影响，香港去年全年的经济增长为3%，是预测范围的下限。去年的失业率维持在2.8%，是超过20年来的最低水平。基本的通胀率为2.6%。受到地价及印花税收入较预期少的影响，2018至2019年度的政府收入比原本预算下跌1.3%，预计2018至2019年度财政盈余为587亿港元。截至2019年3月31日，香港的财政储备预计为11616亿港元。陈茂波指出，今年的环球经济前景充满变数，将会制约香港的表现。预计2019年香港经济会有2%至3%的实质增长。企业对前景的信心转弱，在这个情况下，对当前国际政经局势作出正确判断，并因应香港本身的优势，拟定经济发展方向。尤为重要，即使乌云密布，背后仍是耀眼阳光，哪怕山重水复，也无碍我们对香港前景的信心。面对经济前景不明朗，预算案推出了一系列利民纾困措施，包括宽减薪俸税和个人入息税，上限为20000港元，并会宽免下个财政年度的差饷，领取综援以及长者伤残津贴等社保人士或发放额外多一个月的津贴，向合资格领取长者医疗券的长者一次性提供额外1000元的金额。为了支援学习的需要，预算案会向有需要的学生发放2500港元的津贴，并会为明年参加中学文凭试的考生代缴考试费。
至于房屋方面，预计下年度潜在私楼供应为15500个单位。由于楼价高企，特区政府暂时无意撤销现行的楼市需要管理措施。为了协助基层的民众，特区政府将会预留20亿港元新建过渡性的房屋，并建议分4年将824亿港元的房屋储备金回拨至财政储备，用作公营房屋发展。预算案也推出了措施协助企业，将会宽减75%的利得税，上限为2万港元，宽免下个财政年度的商业登记费，140万名业务经营者将会受惠。为了让更多企业使用科技改善效率以及服务，科技券计划将会恒常化，每间企业的资助上限由20万港元增加1倍至40万港元。而面对环球经济变化，特区政府还将会推出其他的措施协助受影响的企业。另外，预算案也建议向旅游发展局额外拨款约3亿5300万港元，加强对外推广香港。凤凰卫视梁华香港报道。下节关注到的是中国证监会新主席易会满首次亮相，他介绍了创科板改革的情况，一会儿见。凤凰卫视中文台。我们带来财经方面的消息。一月底刚刚履新的中国证监会主席易会满今天首次出席国新办的记者会，他介绍了科创板以及试点注册制改革的相关情况。即将推出的科创板在制度创新上迈出重大步伐，包括将试点新股发行注册制，同现行的核准制相比，注册制将放宽发行上市条件，同时也要求更严格的信息披露，要求中介机构勤勉尽责核查把关。易会满强调，要充分发挥科创板改革试验田的作用，形成可复制、可推广的经验。科创板主要在发行、上市、信息披露、交易、退市等方面，我们做了非常多的这么一些制度创新，所以呢，我觉得科创板不是一个简单的增加一个板，它核心是在于制度创新，在于改革。制度的大胆创新也让投资者担忧，科创板的推出将对二级市场产生较大影响。对此，中国证监会副主席李超在回答凤凰卫视记者提问时就表示，注册制对于企业发行上市仍有相应的标准和程序，并不意味着大量企业将宽松上市，相信科创板不会出现大水漫灌的局面。科创板呢，注重市场机制，所以市场机制里面就包括市场的约束所以只要呢，市场各方包括中介机构、发行人、投资者等等，当然也包括作为监管部门的我们在内，各方呢归位尽责，我们相信呢，这个科创板不会出现这种大水漫灌的这种局面。科创板的相关制度规则在20号结束征求意见，上交所方面目前正在分析评估，在修改报批后将发布实施。下一步，上交所将正式接受上市申请，另外还将陆续推出系列的配套细则，保障科创板尽快推出，平稳运行。易会满在1月底接任中国证监会主席，到昨天刚刚满月。他在记者会上也坦言自己如履薄冰，也感受到了证监会主席这个职位的重任与挑战。而谈到下一步工作时，易会满则强调了4个必须，也就是必须敬畏市场、敬畏法治、敬畏专业、敬畏风险，而其中最重要的则是按照市场规律办事，培育好健康的资本市场生态。凤凰卫视倪晓文、侯友韵北京报道。好，我们再来看看两岸三地股市的收盘情况。首先是内地的沪深股市在今天大幅度的波动，中场的时候走出了沪涨深跌的格局，沪指收盘上升0.42%，深成指下跌0.92%。香港的股市反复收低，内地 A 股尾盘掉头向下，也拖累了港股由升转跌，蓝筹股涨跌互见，恒生指数收盘下跌0.04%。而至于台湾的股市是全天走势反复，在228和平纪念日长假前夕，投资人也不愿意追价，所以加权指数收盘微跌0.02%。好，再来看汇市的表现。美联储的主席鲍威尔重申加息保持耐心，也促使到了美元继续走跌。周三人民币兑换美元的中间价上调了95个基点，刷新了7个月的新高。人民币对美元中间价周三报6.6857，较周二上调95点，为连续第7天上调，升幅0.27%。即期汇价开盘上涨接近150基点，报6.6857。
其后在6.69水平窄幅波动，午后波幅扩大，最低曾触及6.6976。在岸人民币对美元官方收盘价为6.6835，较上日官方收盘价上升126点，与中间价同样刷新7个月新高。美联储主席鲍威尔鸽派立场打压美元指数，市场结汇需求继续涌现，盘后人民币即期汇价升破6.68元关口，上升超过200基点。投行野村报告指出，中美贸易进展对人民币影响正面，预计离岸人民币会朝着6.6的方向走。另外，人民银行周三公开市场进行600亿元人民币的7天期逆回购操作，利率持平，因为有200亿元逆回购到期，当天实现400亿净投放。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节目最后我们来看天气，交给气象主播杨姐。晚上好，欢迎来到凤凰气象站。最近南方雨水是连绵不绝，阳光只是见缝插针的露那么一两面，真的是挺让人郁闷的。没辙，因为每年的2月到4月，江南和华南北部都会经历这样的低温连阴雨，也就是我们俗称的春雨。那这春雨呢，是透着明显的凉意的，而且缠缠绵绵，就算是停下来呢，也未必见得着阳光，要不怎么叫做低温连阴雨呢？来看明天啊，南方雨势整体是减小的，以小雨为主，在江苏、安徽中南部以及上海等地，雨水还会暂时的停下来。但是因为天空中云量是比较多的，所以这里的小伙伴依然是难以见到阳光的。而从3月1号开始，南方又会接连迎来两轮雨水过程，降雨呢至少会持续到3月10号左右。那在北方呢，未来几天气温会持续的攀升，大城市当中像北京，明天的最高气温将达到14度，就连东北的沈阳的最高气温也能达到10度，白天真的是有一些初春的感觉了。但是也需要注意啊，现在昼夜温差是比较大的，一早一晚呢还需要多穿一点。来看一下中国各大城市的具体的天气情形。北京晴，零下2到14摄氏度，哈尔滨晴，零下8度到6度，长春晴，零下4度到8度，沈阳晴，零下7度到10度，天津晴，2到14度，呼和浩特晴，零下7度到6度，兰州多云，零下3度到9度，银川阴，零下2度到11度，西宁多云，零下8度到7度，乌鲁木齐雾，零下12到零下9度，西安霾，1到12度，拉萨阵雪，零下5度到8度，成都阴，8到13度，重庆阴，11到14度，贵阳小雨，5到11度，昆明阵雨，5到21度，太原多云，零下2度到12度，石家庄多云，2到13度，济南晴，3到14度，郑州多云，2到14度，合肥多云，3到9度，南京阴，4到9度，上海多云，6到11度，武汉多云，2到11度，长沙小雨，5到11度，南昌小雨，6到10度，杭州阴，7到11度，福州小雨，13到15度，台北阴，17到20度，南宁小雨，13到17度，海口多云，22到30度，广州阴，17到23度，香港阴，18到25度，澳门多云，20到24度。眼下在华南呢，因为雨水比较多，加上气温回升，特别容易出现回南天。
那听华南的朋友说，一到回南天呢，墙壁就特别容易受潮发霉，这个时候呢，有经验的人家就会用酒精来擦拭墙壁。那说到给身体除湿呢，南方的朋友可以喝一些汤水啊，比如说咸口的冬瓜海带鲫鱼汤，还有甜口的薏米赤小豆汤，都是不错的选择。那煮薏米赤小豆之前呢，先把薏米炒一下，效果会更好的。好，来看一下世界各大城市的具体的天气情形。好的，今天节目就是这样，感谢您的收看，明天见。好，特朗普和金正恩的晚宴刚刚结束啊，目前两位已经各自回各自酒店，我们先看现场的画面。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河内索菲特酒店外的现场，目前呢是河内当地时间的晚上8:52，美国总统特朗普与朝鲜领导人金正恩在结束双边的会面以及晚宴之后呢，双方的车队是刚刚离开了当地，返回各自下榻的酒店。那么在今天的会谈结束之后，好，这节的时钟车就到这儿了，感谢您收看，更多的资讯可以浏览凤凰网和凤凰新闻客户端。2019年2月27号，卢琛在香港，祝您健康平安，再会。Thank you.